喂，各位村民，大家平安。伊拉等下我马布拉，布拉有注意报告。Cuma ku kirimu aja kamuku ribata gidanga. Susah habis azwa YouTube. Sa ikan jaza kamuku. Bulayo. Wow, 우리 그럼 다순. 우리 마만다 사백이 이도 부사라야. 哦，好啊，那我们要先转场呢。1、2、3。好，给了酒。加不加白马波人，你吃过槟榔吗？啊，你会不会包呢？独抓卡刀，我们邀请到了 Vuvi Vice 来跟我们分享他平常包槟榔的工作。来，介绍自己。地位上sebut tangan是西门松。西门是石门村。石门村哦。那我们那个包槟榔之前要准备什么东西？你这个新大人sabi ki lagi na iya ya nun na ka na lagi na asita saw. 啊。安德玛楚。Zangao。啊，这个呢 sabi ki kavu。最重要的要这个。槟榔袋，杜翁就是口袋，这反正要装东西的都叫杜翁。安井是指袋子。袋子，喂。日语日本话，你不安？喂。是吗？好像多印尼。Patakilang ah. Oh, yung patakilang cuma sang-sang-san, ay sasabi kayo, kaya undukan na sa iko at takuro. 一股尾巴嘛，后段尾巴的意思，一股啊，这个呢？ takuro。咕噜就是头嘛，这个也叫咕噜啊，槟榔的头也叫咕噜。煎好以后要洗一洗，哎，多久？然后放那个咖布，一根筋，这个咖布不能用的太多，那个嘴巴会破掉，mapasok siya angad. Patsang-sanga. Uy, sipilya na may tutso. Numara ba, ay tutso na nakintala sumipil. Sa pisabita sabi ki, ay tutsoin. Luturutan. 卷起来，卷起来，就把那爱tutso yan什么等于是量身定做那个意思了。量身定做，你看那个就把得了一半了。黄金比例。好了啊，拿出来。把边骨头做啊！哦，卷起来以后，然后这个拿出来，啊，把那个尾巴插进去，把这个多的地方斜的地方，用这个一股，哎，然后这样给它折进去，几笔人嘛，折进去嘛。可是因为你折，然后就尾巴太短，所以然后就会固定。但是我做错了，哎，所以再一次586。都了都没读书，然后不知道那一啥一般的上好，sa ay to say, papikot na di mayo sa pasta lagi di mayo. Ini amat dulu oh. Pasangal. 吃的是很简单。那我们再复习是今天的重点哦。努怎么辅导Zaviki这个动作叫做bukavu，就是要放石灰，bukavu 对折。爸爸妈妈那是没变的，Zaviki。啊，这咕噜，那把向右边。七边脸，Lutulutan。喂，palkasawanan，好palkasawanan Zaviki sa zurungan sa ipa paltara jo，OK， aban。答对了，厉害！哎，是这么。这个学生不错呢，很快就学会了。那我们来比赛。好啊。1分钟看谁包很多。开始。吃槟榔有好处吗？好处可以提神，嘴巴无聊的不要乱讲话，就吃槟榔。你刚刚说时间啊，一盖大八卦那卡里。还可以当口红。对呀，不用钱的。为什么我会变红色？因为老叶跟石灰弄在一起的时候才会变红色。对，产生那个颜色。吃槟榔不是会口腔癌吗？对呀。啊，马尔古吃。先知在马尔古讲。你认识苏东坡吗？那个煮红烧肉的苏东坡。有一个苏东坡的诗人吗？对。他有写过跟槟榔的诗哦。有哦。他说：“两颊红潮真妩媚，这样子。
就是指你吃槟榔的时候对对，两会家都热嘛，然后对，对嘛吼，然后还有说热都脸会满脸通红。谁知农事最槟榔，这样子。时间到，来我们来算看看，你包几个1打多少98就立马摁了。 ？1打多少就18， 6比4。恭喜恭喜夫妇，恭喜恭喜夫妇险胜2颗。哦，即使你有放水吼。真的你就不知道在哪里。努塞瓜人大师曼萨维给，你就没有工作了啦。答对，把真正啊吧。要来捧场哦。把大拉煎的杜凤，马个厨房啊。哦，150块，超便宜。好，今天的工作呢就到这边结束了。你将来生的做干么股，你可以怎么做？阿卡林金哦。麻烦大家马上这一个。那么阿布莫，外国阿莫隆布拉努阿ngalan adis。阿布拉布拉哟。